洗衣机坏了，不要着急，找人来修。看完视频，你也能修。洗衣机嗡嗡响就是不转，找到这个电容，把它更换掉就好了。洗衣服的时候，顺着这个排水管往外漏水，找到这个排水开关，把它拧开，把里边清理干净就好了。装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了，这个螺帽一定要装紧了，要不然它也是会漏水的。洗涤正常，甩干的时候哐当哐当乱响，像拖拉机一样。换这4根减震器就好了。一直进水不停，把这个软管给它拔下来，用一根细铁丝把这个小孔给它疏通一下，然后再把软管再重新装回去，这样就好了。